漂亮。今天还是新香，把虾粉放一点点，拉丝粉放一点，看了有鱼回来了吧？刚刚我把握了，打了一些颗粒，08的水笔，静置一下。已经白了好多天了，今天我们继续偷偷来到墨阳江这个深水尾，看看啊能不能钓到什么货啊？刚刚4米的杆子挂到叫妈妈啊，现在换个5米的，钓远一点啊。虽然好像也是挂，但是好像现在好一点点了，试试看。很挂底的地方呢，我们就要记得主线啊，一定要比子线大条啊。比如今天我用2.5的主线，08的半浪子线啊，这样子配。这样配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万一挂底了啊，至少可能保住那个漂啊，就是不会断主线，先断子线啊，这样子几率就大一点。如果就是说哈，你那个子线和主线啊差不多那个信号的话，拉力的话，那有可能会断主线啊，断主线就会卖漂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哎呀，这个又像挂底。又像口，因为经常挂底，我今天这个浮漂啊调的比较高，因为调了5目，啊这浮漂吃铅就不大啊，但我调的高一点。漂亮，哎呀，有10厘米，漂亮，清道夫。这个会断竿的吧？这个我没有白打，吃成这个样子。呢個仲係甩嘅，呢個係好啊。哎呦，有这么大，它不吃吧，兄弟？这个大凤鱼。大石林看到没？这么小的边鱼，这么好受啊！抓了进去，漂亮！哎呀，叫嘴也来了吧？这个接口漂亮了。这样吃，这么小的头量，一丁点，抓它。这个就2指鲮，但这种做那个什么呀，豆豉鲮鱼就很好吃。这个尺寸漂亮。哎呀，还是边鱼啊，接口啊！放多点盐也是有一顿的，放它回去。清道夫们打架。